Hello，欢迎大家加入今天的线上直播。那加入之后，请你帮我确认一下声音跟画面是否正常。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帮我在聊天室当中输入加1208。那我们今天的活动将于2分钟后开始进行。Hello，欢迎大家加入今天的线上直播。那加入之后，请你帮我确认一下声音跟画面是否正常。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可以帮我输入加1208。那我们稍等2分钟后开始今天的活动。Hello，大家晚安。好，那我们稍等一下。Hello，Hello，hello， 欢迎大家加入今天的线上直播。那加入之后，请你帮我确认一下声音跟画面是否正常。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可以帮我在聊天室当中输入加1208。那我们将于1分钟后开始今天的活动。好，Hello，欢迎大家加入今天这场线上直播。那我是维渊，我是今天的主持人。那我们今天这个活动叫做"超硬派数据实战技术工作坊"，但是这是我们的第一场活动。好，今天这场活动想要跟大家聊的是这个 Explainable AI 可解释的机器学习。那这是我们邀请到的是目前担任这个 AI Engineer 的佳敏来跟我们分享今天这个主题。好，那在今天的开始议程之前啊，大家可以先帮我按赞订阅这个频道。那未来我们有更多有趣好玩的相关的分享都会在这个频道当中发出。那如果你今天听完这场演讲觉得还蛮有趣的，你也可以去找一下我们之前的影片。那我们之前有些直播我们都有暂时保存在这个频道当中。那我们主要会专注在资料科学相关的一些经验学习以及一些技术的分享上。好，那给大家30秒的时间，可以帮我按赞订阅这场活动。好，那我们就继续往下。好，那我是维渊，我目前有经营2个这个社群网站，一个是资料科学家的工作日常 Facebook 的粉专，以及 Instagram 的社群账号。如果你对于资料科学有兴趣的话，都欢迎可以关注这2个频道。好，那接下来想要问一下大家，你之前有关注或追踪过我的这个社群的吗？如果你已经按赞 Facebook 的粉专的话，可以帮我在聊天室当中输入加一。那你有追踪我的 Instagram 账号的话，可以帮我输入加二。那有订阅 YouTube 频道的话，可以帮我输入加三。如果你目前都没有，你是这个路过刚好看到这场活动的话，可以帮我输入加零。那一样，大家可以帮我分享一下你跟我们的这社群的这个互动的关系。好，那我持续有在举办各式各样不同的活动啊，除了今天这场比较技术性的活动之外，又有分享跟职涯有关的啊，跟一些经验交流有关的。就如果大家对于整个资料科学的这个主题有兴趣，或者对于整个数位产业啊、资讯等等的有兴趣的话，都可以订阅我们相关的社群。那未来都有各式各样的活动会分享给大家。好，那今天这场活动是那个什么呢？这场活动的主题叫做"超硬派数据实战工作坊"。好，那过去的前几场活动或者其他系列的活动，我大部分都比较专注在一些经验的交流或者是职涯的讨论当中。那已经举办了大概1、2年的这个时间了。好，那大概会感觉到，大家好像进入这个产业之后，会觉得好像一直都有一些新的技术嘛，像前几天的这个 ChatGPT 也是嘛，就是有些很 fancy、很厉害的这个 AI 的技术，那总会感觉好像自己学不动啊，或者是学不完，有这种知识焦虑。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跟我有这样的感受？所以这一次的这个全新计划叫做"超硬派数据实战技术工作坊"，其实就想要邀请一些在实务经验当中有跟 AI 啊，或者是有跟资料科学、跟资料分析、跟资料导入有关的一些技术的一些发展的大们，然后一起来跟我们分享他们这些实际上技术使用的一些经验以及一些好玩有趣的地方，那让对于资料科学有兴趣的你也可以去了解到现在最新最热门的这些技术到底在做什么事情。
好，那我们第一场活动就是很幸运的邀请到目前在做 AI Engineer 的嘉敏来跟我们分享可解释的 AI 可解释的机器学习到底在做什么事情。那我们可以知道这几年的这个模型准确率越来越高的这个演进过程当中，那个模型也越来越复杂嘛，各式各样的这个深度学习的模型出现，那很多时候我们发现这个模型越准的同时，我们也会发现我们对于这个模型内部的原理或者是数学也越来越模糊，所以衍生出来所谓的这个可解释的 AI 的这样的主题。那今天这样活动我们就会邀请嘉敏来跟我们分享，那到底在这个可解释的这个 AI 当中它的一些观念以及它的概念到底在做什么事情。那前面这段的话就是我们主要的报道以及开场。好，那我们接下来的话就这个热烈的这个欢迎这个嘉敏的出场。那等我一下把它放到画面上来。好，那接下来就请嘉敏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好，各位好，有听到声音吗？有听到 ,Hello。好 ,OK。那大家好，今天我要跟各位分享的是这个可解释 AI。好，那我现职呢是奈创科技的 AI 工程师。那我的目前毕业于中央大学数学系的研究所。那我的专业领域呢有物件侦测、人脸辨识、可解释 AI 跟 Edge AI 等等。那我之前呢是在台湾人工智慧学校担任助教，所以有接触过蛮多领域的 AI。 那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是可解释 AI 的部分。那我在读这些技术的时候啊，我会把一些技术分享到我的 Medium 上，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扫这个 Medium 然后按追踪，我不定时都会进行更新，然后把新的技术写在上面分享给大家。好，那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是可解释 AI。 那我们先 introduction 一下，那接下来我会带两个比较有名的方法是跟机器学习相关的，第一个是 Align， 那第二个呢是 Shape。好，那我们正式进入今天的主题 Introduction to Explainable AI。 那我们来看说为什么我们需要 XAI。 好，那我先让各位明白为什么我们需要 XAI。 我们先简单说明一下什么是 AI， 就是可能是路过的人然后还不知道 AI 是什么。 AI 就是呢透过一些资料，我们有一些 train data， 然后经过这个 machine learning 呢学习到一个 function。 好，那这个 function 呢可以帮助我们去预测结果，比如说我们可以预测出它是猫咪，预测出它是狗等等的。好，那但是呢 当今准确率越来越高的 AI 模型啊，我们不知道它为什么要这样子去做预测，然后也不知道为什么它何时会预测成功或者失败，这会使得我们使用的人不知道何时该相信这个 AI 模型。另外模型预测错的时候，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去调整这个模型。好，那因此 XAI 这个概念就出来了，它可以透过一些方法把这个黑箱模型打开，让我们和模型之间有桥梁去理解它，所以我们就可以就是进而去了解说为什么模型要这样子预测，然后我们也可以知道说它是怎么预测成功的，那是怎么预测失败的，为什么它要预测成猫咪，为什么他们要预测成狗等等的。然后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来去改善我们的模型。那接下来我会讲一些跟 XAI 有关的例子。好，第一个例子，用 AI 模型去分辨图片是哈士奇或者是狼。那这张大家会知道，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好，那这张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啦，所以我们就丢到模型去看看，让它预测是什么。所以我们这个有一个模型啊，这个模型其实是由 一堆狼的图片跟一堆哈士奇的图片训练而来的模型。那理所当然这个模型就可以帮助我们分辨这张图片是狼或者是哈士奇了。好，那它预测成是狼，但是呢实际上它其实是哈士奇。那我们就可以用 XAI 来去帮助我们看说为什么这张照片它会预测成狼。原来我们以为学得很好的模型呢，它其实是一个雪地的侦测器，它其实就是看到雪地它就直接侦测它是狼了，而不是去看这个动物的脸型啊。好，那例如
就是我们其实要让模型学到的是眼睛跟这个嘴巴，就是眼睛它比较尖锐的话呢，其实是狼，它比较凶嘛，那它是其他的眼睛是比较圆的，那在嘴巴的部分，狼的嘴是会比较尖的，那哈士奇的嘴是比较圆滑的，所以其实我们想要让模型去学到说是眼睛跟嘴巴等等的特征去判别它是狼或者是哈士奇。好，所以我们就可以去改善我们的资料集，比如说狼都是雪地的照片，我们就可以增加一些狼在草地的照片，还有哈士奇呢在雪地的照片，这样就可以去避免资料的偏差，让模型去学到真正去学到这个狼跟哈士奇的特征。这是第一个用 XAI 去解决的例子。好，那第二个例子呢，用 AI 模型去帮助法官判决保释是不是有风险的。好，这边有一个资料，就是他的种族是黑人，那他犯罪率是 1%， 然后他的性别是男的。那我们丢到一个模型，就是这个模型呢可以去帮助法官去判断说我们去保释他是有风险的还是没有风险的。那他预测的结果是保释他是有风险的，就是不要让他保释出来，但他犯罪率只有 1%， 为什么？所以我们可以用 XAI 来去做解释，这个是特征重要性，我们可以知道说哦，原来种族的部分他是黑人占据了很大的一个部分，然后男性是比较容易 犯罪的，但是实际上这个 crimes 的 1% 其实他没有真让他好好的考虑进去，所以模型判断是否保释跟种族 和性别有很大的关系，这是我们不乐见的。所以 XAI 的结果呢可以帮助我们去解决偏见，我们就可以去改善模型，让这个 crimes 的比重让它高一点，让这个 race 去减少这个 race 的影响。好，那第三个例子呢，我们使用 AI 模型去帮助医生诊断病人是不是生病。这边同样有个资料哦，就是有女性，然后没有男性，然后没有发烧，然后没有咳嗽，跟他的 ID number， 所以我们就可以用模型呢去帮助医生判断他是不是生病，所以这个模型它可以预测说 这笔资料呢他是生病的还是不是生病的，那他预测出来是生病的，哎，奇怪，他没有咳嗽也没有发烧，为什么他会是生病的，所以我们就可以用 XAI 来去做解释。那这个是决策树的 解释结果。好，那这个 gender 呢是 male 的话呢，他如果是 male 的话他就会跑这边来，他就是会去看 cold 跟 cold， 就是他是发烧的还是他有咳嗽，那如果都有的话他就是生病哦。所以你可以知道说模型呢知道性别是 male 的时候，他是很可以正确的去判断说他是生病的，那当他是 female 的时候呢，他只是看 ID number 而已，ID 那么大于200的话它就是生病，那小于200的话它是健康的。所以因为它为什么会判断它是生病，是因为这个 ID number 它是300，它大于200，所以它是生病的。所以这个 XAI 模型呢， XAI 的解释呢它就可以知道说，它就是看到说女性是根据 ID 的 number 来去判断说他是生病还是不是生病的，所以这个决策者呢可以透过 XAI 来判断说我们是不是该相信这个模型。这是第三个例子。第四个例子， AI 模型呢可以去帮助银行经理人是否给予贷款，那这边一样有资料，就是 mail， 然后他的账单是都有缴的，跟他的年收入是35万。好，那这个模型就可以判断说我是不是要贷款给他，跟我要贷款的跟不要贷款给他这样子，那预测的结果是不要贷款给他，所以我们就可以用 XAI 来去解释说为什么他不要贷款给他。好，那这个的 XAI 的例子呢是可以帮助我们去改善使用者的条件，比如说这个账单呢要缴年薪要超过40万，他才会判断说他是可以借的，所以他就要去改善他自己的年薪，
因为他年薪只有35万。所以这个呢，这个例子是可以帮助使用者来去改善他的条件，然后进而去贷款他。好，那这是第四个例子。那这边我们经过这上面四个例子后呢，我们可以更了解 XAI 对我们的作用有什么。第一个我们复习一下哦，第一个是分辨哈士奇跟狼的例子。由于模型学到了雪地而不是他们两个之间的特征差异，因此我们需要去 fine tune 这个模型，让模型可以去克服雪地这个问题。这在学者和工程师上会经常遇到这个问题，就是你要去改善这个资料偏差的部分嘛。OK， 那第二个呢是法官判决保释是否有风险的例子。由于模型学到了只要是黑人或者是男性就会容易保释后有风险，这个是很严重的偏见。好，所以模型可以帮助我们去解决这个偏见。这种情形容易出现在决策者上，比如说医生啊、法官啊等等的。第三个呢是医生诊断病人是否生病的例子。由于模型不是因为病人觉得冷或者是有咳嗽，而是依靠 ID 的编号来判断病人是不是有生病，那决策者就要判断说我们是不是应该要相信这个模型。好，所以这个是也是在决策者上，就是医生的部分。第四个呢是银行经理人是否要给予贷款的例子。由于模型的可解释性，让使用者可以更好的知道说哪些条件是不满足贷款的，那我们就可以去帮助客户去改善使用者的条件，所以这个是给使用者的例子。那另外呢，如果我们使用 AI 模型去对人做判断的时候，我们就需要经过监管机构的许可，比如说食药署，那你就需要透过 XAI 来解释说为什么 AI 模型要这样预测，毕竟这样是有可能对人自身造成危害的，所以需要更严谨的把关。好，这是这四个例子的 summary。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去介绍什么是 XAI。如果有问题的话，都可以就是在事后去记录下来，然后事后来可以我可以去做回答。那我就继续咯。那我们接下来介绍一下 XAI 的概念。那这边有一个 AI 模型嘛？好，那这个模型呢，它是不是本身就可以被解释的？如果是的话呢，我们是称它为是 interpretable 的 models。比如说 linear regression， 它的权重是有意义的，或者是 decision tree， 它的 root 是有意义的，它的本身的一些模型架构就可以解释的，这个叫做 interpretable 的 models。 好，如果它本身是不可以被解释的，我们就称为它是 post hoc explanation， 它是事后我们可以去做解释的。那是不是可以应用到所有的模型上？如果不是的话呢，我们称为它是 model specific， 就是特定的。那如果可以的话呢，我们称为它是 model agnostic跟模型无关的，我们都可以用在上面的。那今天主要要讲的方法都会是 model agnostic 的方法。那是不是可以用来解释全局的模型？如果是的话，我们称为它是 global explanation。如果不是的话呢，我们称为它是 local 的 explanation。global 的话就是它是去解释整个资料。那 local 的话是只有解释单笔资料或者是局部的资料。那 global 呢，由于需要去解释全局的，所以会比较难解释，那我们就要去针对局部来去做解释。所以我们先来看例子。好，那是刚刚这三个 part， 我会分别来去做介绍。首先是 interpretable model 跟 post hoc explanations。 好，那这个呢其实就是决策树嘛，就是刚刚那一个咳嗽跟感冒的例子，去判断模型是不是有生病的。那这是模型呢本身容易解释，我们可以根据 root 去解释它，那它就叫做 interpretable 的 model。 好，
那当然啦、啊，如果你是比较深的树的话，比如说 random forest，它就比较难解释。所以通常这 interpretable model 呢，都会比较浅层，或者是你用简单的模型去做预测的，都是比较容易解释的。好，那这个呢是 post hoc 的 explanation，那你这个可以用 feature importance 去做 XAI 的解释。那它这个就是事后使用解释方法来去做解释的。那这个是 interpretable 跟 post hoc 的 expansion 的差别。好，那 model agnostic 跟 model specific 的差别是，我们这边有资料嘛，x1 到 x0，x1 到 xn，然后我们会丢到模型去做训练。那如果呢，我们是用 x 跟 y 之间的关系来去把这个模型还原成 simple model 的话，我们就称为它是 model agnostic，它是透过资料来去解释模型的方法。我们去透过这个资料 x1 到 xn 跟 y 的关系来去解释，就是我们可以去 fit 一个 simple 的 model。那这个 simple model 呢，我们就可以回归到什么？那个决策树跟线性回归。那你就可以用它本质的方法去做解释。那第二种呢是 model specific，它就是直接用模型去使用一些方法来去做解释。好，那它这个就是解释模型本身的方法。那我们今天的主轴会是 model agnostic 的方法。好，那 global 跟 local 的 expansion 是什么呢？那这边我们其实有两种资料，一个是三角形，一种是圆形。那我们需要找一个 boundary 去把这个资料分得开一点。那我们可以知道说，其实我们这边可以找到一个 boundary 去做解，去做分类。那这个显然不是线性回归可以解决的嘛。那这个是 global expansion，就是它去解释为什么我们的边界要这样子去画。那这样很难解释啊。所以我们可以用 local 来去做解释，比如说我们看这一个长方形的部分，我们就可以知道说为什么圈圈跟三角形要去分开哦。我们这边直接用一个 linear regression 就可以把圆形跟三角形去做分开。那这个呢就是 local 的 explanations。好，那介绍了这个 XAI 的概念之后啊。我们来去介绍一下精准度跟可解释关系。在这个研究里面呢、啊，可解释跟模型精确度会有一个反向的关系。这个 x 轴呢是模型本身的可解释性，越左边呢它是越不容易被解释，越右边呢是越容易被解释。y 轴呢是模型的 accuracy，越高的话就会是accuracy 越高，越低的话就是 accuracy 越低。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说，accuracy 低的呢，跟可解释性高的会是什么？就是我们刚刚介绍的那些 interpretable 的 model，像是线性回归或者是 decision tree 等等。那这些就是可解释性是高的，本身的可解释性是高的，但是模型的准确率是比较低的。那我们现今呢，遇到问题就是黑盒子嘛。就是我们的模型精确度越来越高，但是我们越来越难解释。所以左上角的这个 neural network 呢，就是我们为人所诟病的黑盒子。那我们就会想办法用一些 XAI 的方法来去打开这个黑盒子。好，那我们接下来呢，会介绍 LIME 跟 SHAPE 两种方法。这是在 machine learning 的方法了。那 deep learning 的话呢？就是有机会啊，再跟各位分享。好，那我们先来介绍 LINE。LINE 呢，它其实就是一个 local 的解释。local，你看它的这个名字已经写出来了，就是 local interpretable 的 model agnostic expansion，就是它可以用在所有的模型上的。好，那因为复杂模型跟 global 的状况比较难以解释，所以我们可以用针对单个例子，用简单的模型去 fit 复杂的模型就是我刚刚说的，好，所以我们就可以，反正就是我们会有一个 F 呢，是一个比较复杂的模型，就是它是需要被解释的，像是差距 boost。
那 G 呢就是简单的模型，所以可能是线性模型啊。好，所以我们需要用一个 G 去 fit 一个 F， 然后让这个线性模型的本身可以被解释这件事，去解释这个比较复杂的模型。那等等我会有例子会比较好清楚，比较清楚这个 line 是在说什么。好，那这边有一个就是之前蛮红的是什么 PopKit， 就是那么一直点啊，那时候我也是贡献不少心力。然后这个 image 呢其实就可以丢到模型呢去判断说它是猫咪，那它的确是猫咪，所以它预测成功了。那我们就再来解释这个 classification 的 model， 为什么它要预测成猫咪。好，那 line 的做法呢其实就是我会用一个超像素分割算法，就是它可能会抓一些 texture 出来，那这边切出了44个 super pixels， 这一每一个区域呢我们是一个 page 啦，那我们是称为它是叫做 super pixel， 这是 line 的 paper 里面提到的。那这每一块呢都会是一个 super pixel， 比如说 sp1 就是这一块， sp2 呢就是这一块。好，那总共我们切出了44块。那我们可以随机取样 M 比资料，用二元向量0跟1来表示 SP 是不是有存在的。比如说这个，等一下，比如说这个如果它存在的话它就是1，那这个不存在的就是0。好，所以我们来这边，比如说我们这边有一个 data1， 那它的资料长这个样子，那就是比如说这是几 SP 1,2,3,4,5,6,7,8,9，7,8,9 可能就是1啦，7,8,9 就是1，那0到6呢都会是0。那这个 SP 呢就代表了这一笔这个照片。好，那这边只是一个示意图啦，所以这个资料呢其实 SP1 是1，那 SP2 是0， SP3 是1，到 SP44 是0，那这一个是一个44维的向量。好， SP 代表是SP 如果是0的话呢是黑色的色块，那 SP1 呢是1的话就代表它原始的色块。那我们就可以去随机生出 M 比资料，就是 data1 data2 然后到 data M， 我们会有 M 比的资料，然后用二元向量来表示它这张照片，所以我们就有这个 simple 的资料了。其实就是它其实就是一个 embedding 啊，这个 embedding 呢去代表了这张照片，只是用很简单的方法来去做表示而已。好，那 line 的做法呢其实它其实就是 distillation 的概念，我们就是把 Blake model 把它呢变成 simple model。 那这 simple model 其实我们就是刚刚有提到嘛，就是 linear regression。 好，那这边是我们的预测值，比如说我们把这张照片呢丢到这个 classification 模型里面，那它会预测它是猫的几率是 0.1， 那如果你是丢这张照片的话它预测出来的值是 0.5， 因为那个猫其实都有出现嘛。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把这张照片转换成刚刚的 super pixels， 比如说是这一个 101.0， 那这张照片呢是 111.0， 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资料来去 fit linear 的 model， 我们有 x 了嘛，我们有 y 了嘛，所以我们就可以来去做训练了。所以呢 simple model 我们就使用 linear regression。 好，那这个就是我去生出来的资料， 这样看会比较好看，就是如果你是丢10010的话，我预测出来的值会是 0.000974，那如果第二笔资料是10001的话，它预测出来的资料是 0.000903。 那这边我们去生了150笔资料出来，所以我们就可以去训练一个线性模型。好，那我们就可以线性模型的权重呢其实就代表说它权重越大就代表说这个 feature 越重要嘛，所以我们就可以取出前十个重要的权重来去找出对应的 super pixel， 那我们就可以画出解释的结果了。所以这是前十个重要的 super pixel， 那你可以看到说的确这个模型是在看猫咪没错，所以我们就可以相信这个模型的确是有训练到的，而不是雪地侦测器。
所以你那个 line 呢，其实就可以用在那个雪地侦测器那个哈士奇跟狼上面，你就可以去解释这个模型。那你可能解释出来的结果就会把雪地的部分都画出来，而没有看到这个哈士奇或者是狼的部分。好，那这个是 line 的介绍。好，那第二个呢是 shape。那讲 shape 之前呢，我会先介绍这个 Shapley Values。Shapley Value 呢，它是博弈论大师基于合作赛局理论提出来的解决方案。这种方法呢，根据玩家们在游戏中所得到的总支出，公平的分配总支出给玩家。好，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概念运用到 AI 模型上。玩家们呢，其实就是我们的 features。游戏呢，其实就是我们的模型。那总支出呢，其实就是我们的 prediction。好，简单来说呢，其实就是想要知道这个每个资料特征对模型预测的贡献分别是多少。那这些贡献值就叫 Shapley value。好，那为什么要 特地的把它叫成 Shapley value 呢？因为它是可以去除资料的贡献性的。比如说你预测波士顿房价好了，地很大。比如说总地是一楼加二楼加三楼这样子，然后是100平方公尺。好，那它其实就是影响了它其实占地很大这个事实，它可能就有庭院。那这两个特征其实是有相互影响的。那 Shapley value 呢，就想要去把这个特征相依性去解除掉。所以就提出了这个 Shapley value， 那它就可以更好的去判断说每一个特征真正提供给模型预测值的意义。好，那这边我也有举一个例子，因为用例子来解释最容易理解了。好，这边有个 AI 工程师需要合作写一个 project， 那他共计要写100行 code， 那第一个工程师呢，他只能产出10行 code， 第二个工程师他只能产出30行 code。第三个工程师他只能产出5行 code， 但是第一个工程师跟第二个工程师呢，他 不单单只是10加30那么简单，他说不定就是一起写就可以互相讨论，然后激发他们的想象，然后就让他们的产值提升了10行 code。 好，所以这就是我们刚刚说的那个想要去除那个相依性，那 X1 X2 X3 一起做的话就可以完成100行 code。好，那这边经过一些，好，那我们来算一算看 X1 的贡献是要怎么算。第一个，我们是 X1、X2、X3 嘛，那我们其实会有一个 value function， 就是这个是 value function。那 value function X1 的话呢，它产出来的值就是10嘛，这是有顺序的哦，所以是 X1、X2、X3 的话，因为它都在第一个，所以它产出来是10。那第二个结果呢是 X1、X3、X2， 那它也是产出 X1 也是10。好，那当 X1 排在第二个的时候呢， X2、X1、X3 你就需要用 X2、X1 value 的 X2、X1 减掉 value 的 X2 去算出 X1 真正提供的贡献值，那我们算出来是20， value X2、X1 是这个嘛，所以是50，那 value 的 X2 呢就会是这个30，所以50减30是20，所以我们可以由这个，我们如果这样子去做排序的话，我们可以知道 X1 的贡献是20。好，那以此类推，所以我们就可以去算出 X1 的贡献值有 34.17， 而不是单单只有10而已。这就是 34.17 就会是它去除了 X2 跟 X3 的贡献关系得到的 X1 的结果。好，那以此类推，我们也可以去算出 X2 跟 X3 嘛，那这个是用公式的方式去做 去算出来的，那算出来的结果也会是跟我刚刚算的一样，也是 34.17。 所以你就可以把 X1 跟 X2 跟 X3 的贡献值都算出来，所以这个 X1 是 34.17， X2 是 41.7， X3 是 24.17， 那其实这三个加起来就要等于100，那你就可以去单独的去看说 X1 它贡献了多少这样子。
好，所以 shapely value 呢是可以去除特征间的关系的。好，那接下来呢介绍这个 shape 应该蛮有名的啦。那 它就是可以帮助我们去解释这个 黑箱模型，它就是从 shapely 演变而来的。好，那这边是资料嘛，我们年龄65，性别 F，BP 180 ，BMI 40，算出来的结果是 0.4。 好，那 base rate 是 0.1， base rate 怎么算出来呢？是所有预测值的平均就会是我们的 base rate。 那我们想知道说这个模型为什么把这个值丢到里面会预测出 0.4， 所以我们就把这个黑箱模型打开来，用 shape 来去做解释。比如说 BMI 等于40的时候，我们是从 base rate 开始出发的，就从 0.1 嘛，BMI 等于40的话，它就会加 0.1 出来。好，它要提供 0.1。 然后 BP 等于180的话，它也会提供 0.1。 但是呢，当它性别是 F 的话呢，它就会降低 0.3。 性别年龄是65的时候呢，它就会加 0.4。 所以我们最终输出的结果是 0.4。 好，所以这个就是这样子升，所以最后的结果会是 0.4， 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哪一些特征是重要的，对我们有正向的影响，哪一些特征呢是对我们有负向的影响。那通常 正的值都是红色的，那负的值都会是蓝色的。好，那我们来带一个例子，这边有一个脚踏车租赁预测的回归任务，特征一有这些，就是有 season 是春夏秋冬，然后year 是年，还有 month， 还有 holiday 它是不是假期，那它星期几跟是否上班，还有它的天气状况怎么样，它是起雾的晴天还是天气不好。那天气不好有就是有已经有包含下雨下雪跟暴风了，然后是温度还有湿度还有风速，那这显然都会是影响我们脚踏车租赁的。那 count 呢就是我们的预测目标，那 day since 2011呢就是从2011月1号起的天数，所以这资料这样排的话就是01234一直 到后面，这样其实就相当是我们的 index。 好，那我们就带到这个 interpretable 的 model， 我们该如何用 XAI 的方法来去解释这个资料这个模型。好，那我们就可以用 Dirichlet 它是 interpretable 的 model 嘛，那这个呢是 global 的 interpretability， 因为我们把所有的资料都去做解释了。好，那总共的资料呢都在这边，那这个线的粗细呢就会是 它的流向，这边稍微粗一点，所以代表说有大部分的值流到这边来了，那有少部分的值流到这边来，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当它这个 day since 2011的时候，它是小于431的话，它会把它分类到这边来，那它当它大于431的话，它就把它分到这边来。好，那这边我们就继续用温度来看，如果温度小于 12.74 的话，它就会分到这边来。好，然后如果温度大于 12.74 的话，它就会分到这边来。我们可以知道说其实这个就是我们的租赁数啊，我们有6135，大约会租出6135台，但是呢当温度比较低的时候呢，我们只能租出4546台，相当合理。那温度稍微温暖一点的话，我们就会租到6755台。好，那我们就可以再继续用湿度来看，如果湿度呢小于 74.15 的话，我们就可以又租更多，因为它代表它没有下雨嘛。那如果它有下雨的话，可能就会是大于 74.15 的状况，那就会是预测出租出5881台。所以我们就可以简单的呢用这个决策树来去看说，跟我们的 domain knowledge 是不是有关系的，而不是模型这样子随便乱预测。所以这个呢是用模型本身的结构架构就可以去解释 XAI 了。那接下来呢是用 post hoc 的 expansion， 就是 shape 来去做解释，那这一样也是 global 的 interpretability， 那这是一个 summary 的图，我们可以看到说呢这个 x 轴啊是 shape value，
就是他租出来的租出的数量啊，就是到这边的话，就是他租出2000，那这边的话就是他租出负2000，那当然他是没有负的嘛，所以这个其实就只是一个相对的概念而已。好，那feature value 呢，Y 轴是特征的值的大小，越红呢代表这个值越高，越蓝呢代表这个值越低。好，我们来简单看个湿度好了，好，湿度呢？当你的湿度的特征值越高，有没有这个颜色比较深、比较红啊？就代表说这个湿度越深，那它租出的这个脚踏车数量就越低。Shape value 的 x 轴是代表说脚踏车租出的数量的少跟多。好，所以湿度越湿，就代表就它就会租出越少的脚踏车。那湿度越不湿的话，它就会租出越多的脚踏车。那从上面到下面排下来呢，就是它的特征重要性。好，它就是比较重要嘛。就是 Dead Things 2011，就是它可能到后面的时候啊，这个脚踏车店红了，那可能就大家就争相去借这个脚踏车。那一开始刚开的时候默默无名，所以都没有租出来。那温度的话，你也可以去看，当温度比较高的时候，比较温暖的时候，你租出来的脚踏车是比较多的。那你温度越低，你租出去的脚踏车就越少。所以你可以用这个 shape 的 summary 去大概看说你这个特征跟你的预测是不是有关系的。那你这个分布要越明显越好，就代表说这个特征越有用嘛。像是这个的话，如果它是秋天的话，它其实就都挤在这边，你也不知道这个秋天到底是不是有用的特征，这样子。好，那这个是 global 的 interpretability 的 summary。那我们把这个所有的值的绝对值加起来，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 feature importance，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有1087。然后这个温度的部分有705，那湿度的部分有298等等。所以这个特征中心就是可以简单的看一下，但是实际上我觉得这个还是蛮重要的一个依据。那刚刚有介绍了 global 的，那我们来介绍 local 的 interpretability。好，那 local 的呢，其实就是我们就直接带一笔资料进去，去看说它是怎么预测的，就跟刚刚这一个。这个黑箱模型去做解释一样，这个其实就是 local 的解释。为什么这笔资料要预测成0.4？那为什么我们这笔资料会预测成7787呢？这个光触值是8120，其实我们预测的很接近的啦。好，那这个模型呢，其实是用差距 boost 去做预测的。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当这个 Dead Things 2011等于518的时候，它贡献了1762的脚踏车数量。那温度呢49算适中，所以也加了779台。那湿度呢也是适中，是54.917，它也加了403台。那这就是为什么它会预测成7787。我们这个是从4479去慢慢加起来的。加出来的，就加减出来的。那这个值刚刚有介绍，是所有预测值的平均值，就是我们的期望值嘛。所以我们会从4479这个基准点去慢慢加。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哪些会影响它减少。这个例子呢，其实就是1月的时候会稍微的减少，减少了大概33台左右。那1月可能是冬天。它就会减少一点点，然后还有它不是工作天的时候也有减少，跟其他特征占据了这个部分。所以呢，这个的好处是什么？我们就可以去拿预测的特别差的资料来去丢到里面去看，说为什么它要这样子去做预测，是不是？是不是真的是有意外还是什么？或者是你 label 错误也是有可能的。所以这个可解释可以去帮助你去 fine tune 模型。好，
那经过上面的介绍呢，我就是希望各位呢可以大概知道说为何我们需要 XAI，它可以做到什么事情。第一个，它可以去 fine tune 模型；第二个，它可以去解决偏见。好，第一个就是那个哈士奇跟狼嘛。那第二个呢是黑人犯罪去解决这个偏见。第三个是否该信任模型，就是那个医生他的 NumID 是大于200的话。他就会是生病，所以医生可以去不相信这个模型。第四个呢是改善使用者的条件，我们就可以去改善我们的年薪，从35万改善到40万，那我们就可以去租赁了。这可能用在买房上去也是蛮好的，去检视自己的标准。好，然后今天有介绍了 ML 的方法，像是 Line 跟 Shape，还有。我希望你们知道说 interpretable 的 model 是什么，比如说有 linear regression，还有 decision tree。那 post hoc 的 expansion 可能有 line 跟 shape。那 global 的 interpretability 跟 local interpretability 是什么？好，那这边是我的 reference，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这个是一本书，它写的蛮详细的，可以去看。那我大部分的资料就是参考这一个。然后，Line 跟 Shape 有 GitHub，那 Shape 是蛮好用的东西，所以推荐大家使用。好，谢谢各位，这是我今天的分享，希望对你们有所帮助。好，感谢这个嘉明精彩的分享。那我就把画面再拉回到我这边。那感谢嘉明刚刚的这个介绍。那接下来我们会保留一点时间来做线上的问答以及这个互动。所以如果大家有任何的疑问或者是问题的话，都欢迎可以利用聊天室的方法进行这个提出。那我们等一下的时间就会邀请这个嘉明来跟大家做线上的讨论。好。那接下来的时间就会进入我们的线上问答与环节。那我自我介绍一下，我是维源，那我是这个活动的发起人，那也是经营这个活动的人。那我会邀请一些不同的讲者来跟大家分享跟技术相关的主题。那今天是我们的第一场活动，很高兴可以邀请到嘉敏来跟大家做分享。好，那好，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进入这个线上互动与问答的环节。那如果刚刚大家听完之后觉得这场活动讲得还不错，那你觉得这个给我们点鼓励的话，可以帮我按赞以及订阅这个频道。那听完刚刚的分享，你有任何的疑问的话，都可以利用 YouTube 的留言区直接进行发问。那我们等一下回来之后会跟大家进行回答跟讨论。那接下来会有一段简单的工商服务。好，那我这边目前有经营两个社群网站，一个是 Facebook 的粉专，一个是 Instagram 的账号。如果大家对资料科学或者是 AI 机器学习有兴趣的话，都欢迎可以订阅以及追踪我的这些频道。好，那除了这场活动之外，我同时有两个活动，一个叫做开箱第一线资料科学工作者的系列活动。这个活动会邀请一些这个不同产业当中的资料工作者，可能是资料科学家，可能是资料分析师，或者是资料的创作者，来跟大家分享他们在资料科学当中的一些学习的经验，以及日常工作的一些有趣的好玩的东西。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关注这个活动。那另外我也有另外一个系列讲座，叫做数据职涯价值计划。那我会邀请一些在职场当中比较有经验的这个前辈，然后跟大家来分享，如果你想要进入这个资料产业当中的话，你的职涯应该如何去做定位，以及如何去加强你在这个职涯选择上面的一些议题以及难题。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关注这样的频道。好，那接下来我这边有一个回馈的表单。那我的活动的习惯都是，只要你有填写回馈的表单，我就会在过几天整理完之后寄这个回放链接给大家。那大家以后就可以有兴趣或者是想要复习的话，都可以打开这个链接进行观看。所以如果大家对今天的活动觉得还不错，或者是觉得有任何的建议，或者是你未来想要听哪些不同的议题跟主题的话，都麻烦帮忙填写一下这个回馈表单，那给我们一些你的建议以及一些你的这个想法。那我把这个表单放在聊天室当中，那请大家帮忙回馈一下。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进入这个今天的这个问答的环节。那我就随机的从聊天室里面找一下这个刚刚大家的问题，然后就请嘉明来跟大家做分享。那我往上滑一点，看大家有什么问题的。好，我找一下。
那刚刚有一个叫做小 P 的同学，他有问这个嘉明前面有提到这个有分成全局模型嘛？那请问什么是全局模型？好，那全局模型其实就是去解释所有资料 的解释，像是 feature importance 或者是这个 shape 的 summary 都是 global 的 interpretability。那如果是 local 的话，就是针对某一笔资料去做解释的。那刚刚 后面有提到嘛，就是为什么它会预测出7000多这个值，我们就可以用 XAI 来去知道说哪一些特征去贡献了哪些值，这样子，这是 global 跟 local 的区别。好，那如果这个小 P 有其他的问题的话，都欢迎可以在聊天室里面再进行追问。好，那我就再拉另外一个这个问题。好，那这边有另外一个人他问了问题，是想请问关于局部可解释性的问题。那虽然刚刚讲的 LIME 或者是 SHAPE 可以对模型的预测提供一定的解释，但面对很专业的课题如科学问题时，并没有办法从科学的角度进行可接受的解释，想请问在这样的情况下应该怎么处理？ OK， 这个的话可能就是会到这个 Model Specific那个 specific 的那个解释了。那 model agnostic 呢，其实就是 LIME 跟 SHAPE， 它就是可以解释所有的模型嘛。那比较 focus 某一个模型呢，那可能就是要去特别去研究那个模型的架构，然后才可以知道说它为什么可以解释成这样子的。所以这个呢，可能是现今 XAI 还在发展的过程中需要去特别解决的这个问题。对，因为 XAI 也是 这几年就是深度学习红了之后，然后准确度很好了之后，大家才在挖进去的时候会有一些除了准之外想要多得到一些这个 insight 嘛，所以它比较像是正在发展中的一个方法。所以当然有一些初步的方法是刚刚讲师有跟大家介绍到的，是可以帮助我们去了解资料了解模型，但是还是有一部分的问题是都是在正在研究当中的。而延续的这个问题，其实有另外一位同学问了也蛮类似的问题，他问的是他的认知是这个 XAI 的贡献是能够让非 AI 专家在面对模型预测结果的时候增加信任度。那想请问讲师在该如何使用这个 XAI 的结果增加对于这个非专业 AI 专业的人对模型的信任度。 OK， 那其实就是刚其实就是 SHAPE 其实就可以很好的去像那个比如说你的老板他就是不相信模型嘛，那你就可以用很炫的图去解释说为什么这些特征是重要的。那比如说 这可能是用在比如表格型资料的东西，那如果是影像的东西可能就是比较有名就是 Graycam 嘛，那他就可以去看说模型是在关注这张照片的哪一些地方，所以这个其实是也是很明显可以让非 AI 专家知道说为什么他要这样子去做预测的。 OK，就是他也是从结果然后做一些图表来帮助你的对象或者是主管，让他知道说你这个资料的解释要怎么样。对，然后我再看看。好，然后这边还有一个问题是想请教这个讲师在 LINE 演算法当中需要如何去设定权重，还有这个简单模型跟它的模型复杂度要如何去做设定，有没有一些过去的经验可以分享的？OK,LIME、okay, 的权重我其实都是用预测的，但是我用 SHAPE 比较多但是因为 SHAPE 就是 它操作起来也很方便。对，那如果是权重的话，你是说它如果解释的不好的话你要怎么去调权重吗？还是怎样？那当然我们就是用这个简单模型，通常都是用线性模型啊，就是 LIME 最简单的就是用这个线性模型来去解释那个复杂的模型嘛，但是它很少地方可以调这个权重，因为它毕竟还是一个比较简单的模型，你可能只能去调那个 super pixel 你要切几个这样。对，懂。好，那如果这位听众有问题的话也可以再追问。然后这边我也可以再问一个，就是有同学在事前有先问的问题，就是他问的问题是
想要请问，对于理解机器学习黑箱的运作是一件重要的事情吗？如果它只是一个资料分析师的职位的话，那理解机器学习里的这个数学啊，或者是统计运作，能够带来什么样实质性的收获吗？哦，这个当然是很重要的啊，因为你就可以更有根据的去跟老板解释说为什么这个模型要这样子去做预测嘛。就是你如果去真的知道说数学跟统计原理，比如说 SVM 啊，它会找到一个 boundary 嘛，那它的确是可以把它分得很开的，那这个是可以帮助你去解释这个模型为什么要这样子去运作的。那当然你去做模型的微调的话也是很有帮助的，因为你知道它的原理是什么嘛，所以你要改善它的话呢，你就可以更好的去找问题点去下手，那这个可以帮助到你自己本身去研发模型，也可以去帮助你去解释给老板听，都是很好的帮助。那这个是理论的部分啊，那当然也有像 neural network 是没有办法解释的，那你也可能就是可以去用 XAI 来去做解释。对，那 XAI 当然也有它自己的理论嘛，所以 你如果更了解理论的话，也是可以更让老板信服的。对，懂懂懂。好，然后这边的话我再看一下。好，然后这边还有一个问题是，这个跟前面有一个人有问，就是今天讲到的 XAI 包含像 LINE 啊，像 SHIP， 那这些也可以用在 Deep Learning 上吗？像是 BERT 啊等等的，还是这些方法是只能用在 Machine Learning 上？ OK， SHIP 它其实是有包很多东西进去的，就是它可以解释 ML 也可以解释 DL。 那 DL 呢，DL 的方法可能它就不是单纯用这个 SHIP 的方法去做解释的，而是有把一些正在研究的东西去把它加进来，像是这个梯度权重 integrated gradient 也有把这个 SHIP 加进来，那也有把 graycam 加进来，所以 SHIP 是一个蛮好用的工具，它可以去解释 ML 跟 DL。 那刚刚也是影像的部分嘛，那 BERT 其实也是有的，那它是使用 integrated gradient 去做这个句子的解释，所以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去找找看 DL 的方法有哪一些可解释方法。那我在 Medium 上是有写啦，所以有兴趣的话可以去 Medium 上去看，我有分 ML 的部分跟 DL 的部分。那 Code 的话呢，我也是有把它分享到我的 GitHub 上，所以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去看看。好，那关于那个讲师的就是嘉明的 Medium， 我刚刚我分享在聊天室当中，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往上滑一下，那我等一下也会把它再贴上来，或者是会后再寄给大家。好，然后这边有一个问题是，讲师你好，刚听到您的分享，好像大部分方法最终都是判断哪个特征比较重要，以及相对其他特征的重要程度。那目前是否有办法知道特征影响结果的程度？例如男性相较于女性，结果会有什么变化 ？OK， 那其实最简单的就是你可以拿，因为 shape value 它就是特征单独 读出来的。所以它可以有可加性，就是我刚刚就是把那个 base value 去加加加加减减，然后最后得到这个输出的结果嘛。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男性的特征它提供了多少的值，那女性的特征它提供了多少值，你就可以知道说这笔资料男性的重要因素大于女性的重要因素多了多少，那你就可以知道说它有什么样的变化。所以 shape 的一个好用的地方就是它是可以加加减减，它是特征是独立的这样子。懂。好，那最后有两个问题都问的是跟 CV 比较接近的，那他问的问题是说，请问在可解释的 AI 当中，关于 CV 当中的这个 graycam 到底是什么作用？除了做好分类好理解之外，那如果是物件侦测或语义分割的情况下，跑出来的结果可以解释什么吗？OK， 所以是 graycam 是知道的嘛？那物件侦测的话，其实就是它就是把 bounding box 框出来之后 ，bounding box 里面呢，里面的部分去看 classification 的重要程度。它其实就是有那个 confidence score 嘛，
它其实就是把那个抓出来用而已。对，所以那还有语义分割，语义分割的话，其实它就是针对每一个 pixel 去做解释的，所以其实也 不太需要用 Gradcam， 因为它就是单独每一个 pixel 去预测说它是哪一个物件嘛，那你就可以知道说它是为什么要这样子去做预测。好，那感谢这个嘉明的分享以及各位线上这个听众的问题。那今天时间也差不多，那我们刚刚也大概回答了大概六七个问题嘛，所以问题其实也回答蛮多的。那如果大家还有问题的话，可以再留言一下，我们再挑选最后的一到两位这个朋友的问题。那如果大家没有其他问题的话，可以帮忙填写一下回馈表单。好，那这边有一位同学他问了一个新的问题，在这边他说，可以在先训练出的模型基础下，透过改变特征得到的新结果来解释模型吗？改变特征是什么意思？透过改变特征得到了新结果。你说改变特征值吗？它的值变不一样了吗？那个 Sam， 你有想要补充你的问题的吗？对的。好，所以那你就是你如果有一。可是你有但是你那个资料呢是用那些资料去训练出来那个模型，然后再去解释那个模型，所以如果你的值变化的话，你的模型如果你是那个固定的模型的话啦，那你可能就是用 testing data 去做解释，那也是可以去解释的。哦，你的意思是用 prediction 用那个 testing data 可不可以来解释是吗？那它当然如果它分布是原本就是跟你预计的一样都是相同分布的话，它当然是可以拿来做那个特征的解释的。好，那今天的问题应该回答的差不多，那感谢嘉明刚刚所带来的这个精彩的分享。好，那一样就是如果大家对今天的活动有任何的建议或者是指教的话，都欢迎可以填写今天的回馈表单。那有任何的问题，我们都会在看完之后可以一并的整理给讲师，然后再统一的回复给大家。那感谢大家今天的参与，也谢谢这个嘉明精彩的分享。所以如果今天的活动我们就差不多到这边，那如果大家没有任何问题的话，可以帮我在聊天室当中输入叉叉结束这个回合。那感谢大家的这个热情参与这一次的新的系列活动，如果大家对于这个活动有任何的疑问或者是有想要听相关的题目的话，都欢迎利用下方的这个回馈表单给我们更多的建议。好，感谢大家今天的参与，大家拜拜，谢谢，拜拜。